go. 你想吃什么？中日韩，你说吧，我知道了。日吧，日料日料。日料，我知道不少哎。要不就吃阿克哈拉。阿克哈拉，要排队，现在去。对，你就吃现在人比较少的，有在市里的。阿克哈拉感觉不太正宗吧？还可以啊，还可以吗？啊。我第一次去，感觉好像那个 waitress 都是韩国人，感觉他们 spy 的感觉。也有日本人，也有日本人吗？韩国人挺多的。对，我感觉怎么这个 Japanese restaurant 怎么还有韩国人？啊，我看看，好奇怪的感觉。Let me initiate my research Japanese。这里就那么几家。